如果出现咳嗽痰多、色黄粘稠、鼻塞、流、浊鼻涕、咽喉肿痛、声音嘶哑等症状，蒲公英也能够派上用场。这个时候建议搭配专入肺经的鱼腥草，各取9到15克，煮水饮用，两者均能清热解毒、排脓消肿，对肺热咳嗽效果绝佳。有些地区会把蒲公英称作尿床草，因为蒲公英有很好的利尿通淋的作用，特别适合于尿路感染、肾炎、膀胱炎、泌尿系统结石导致的小便炽热、尿频、尿急、尿吐的症状。与既能清肝胆之热又能除下焦湿热的金钱草配伍，那个效果使用起来更佳。我们各取9到15克，煮水饮用就可以了。